第一题，哪一个选项中两个图形不是相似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呢，它是相似的多边形，它是一个多边形。如果我们要判断多边形呢是否相似，必须要满足两个条件。第一个呢是对应角必须相等，每一个对应角相对应的角呢它会相等。那第二个呢就是对应边，对应的边呢必须要成比例，一定要符合这两个条件，而且呢缺一不可。对应角相等，对应边成比例，这两个条件都必须要符合，才会是一个相似的多边形。那我们来看图一，图一这两个呢是一个矩形，对应角呢都是90度，第一个对，对应角相等，第二个对应边有没有成比例呢？我们看长的边，长的边是3:6，三比六是1:2，短边是2:4，2:4也是1:2。对应边成比例，对应角相等，而且对应边有成比例，所以图一它是一个相似形，相似。再看图二，图二呢，很显然的它是一个菱形，对应边有没有成比例呢？对应边都是3:4，每一边都是3:4，菱形四个边都相等，每一边都3:4，对应边有成比例。我们来看对应角有没有相等呢？这里60，其中一个角60，那它对面的角也是60，那旁边的角呢就是120，会跟它互补。120，120，这两个角都是120，所以对应角有相等，对应边成比例，对应角相等，所以图二它也是一个相似形。那我们再看图三。图三呢，首先注意到这个地方有一个90度和一个100度，这两个角度不相等。那再看这个120跟110，这两个也不相等。可是问题是这两个角是不是对应角呢？我们先从边来看，边这个地方是18:24。18:24呢，它是3:4。24:32也是3:4，18:20是3:4，3:4，3:4，每一边都是3:4，所以这一题呢，对应边有成比例。那对应角有没有相等呢？我们知道90度，照这个看起来的话，90度的对应角呢，就是100度，对应角并没有相等。对应角不相等，对应边有成比例，所以缺一不可，还是不会相似。我们看图四，图四呢，它是一个这个正六边形，小的呢每一边都是3，大的每一边都是4，对应边有成比例，对应边成比例。那对应角呢，每一个角都是120，每一个角都120，所以对应角相等，对应边有成比例。所以呢，这个图四呢，它是一个相似形，它是一个相似形。所以呢，这一题不是相似形的呢，答案选 C 这个选项，也就是图三它不是相似形。